各种皮肤病和伤口，提问及答疑汇总。2021年4月18日，张医师线上教学，提问及答疑。提问一：请问姜粉有快止血的功能？现在创口都是用温浓姜汤擦洗，是否表示不要拿姜粉止血，应该用浓姜汤擦洗伤口？但如果血流不止怎么办呢？先拿姜粉止血，等血停了再拿温浓姜汤擦掉，避免结痂。而且通常如大量出血或烫伤都事出紧急，如何突然有浓姜汤可用？好，这个问题哈，就可以看出提问者对原始点的理论是有问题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他一开始就说姜粉有止血的功能，我从来没有说姜粉有止血功能，我从未说过。在医疗与保健，今天如果讲快一点就会提到，姜有治病的功能吗？当然是没有啊。真正能治愈这些疾病的都是身体本身啊。所以这也就是原始点跟西医最大的不一样。西医一直强调要有止血、降压、降血糖，甚至有什么治病的功能。原始点是否定的，在这一块上，原始点一直强调真正能治疾病是身体自己本身。那姜粉只是提供它一个热源啊，那提供热源让我们身体可以把它吸收转化成热能，然后推动组织器官正常运作，从而达到治愈疾病的目的。所以姜粉没有止血的功能。如果说姜粉有，那为什么姜汤就没有？这些就不需要再分。好，这是第一个先回答，这是提问者，他第一个疑惑就是，那好像止血都要靠姜粉，这是不对的。好，第二个，他说创口、用温姜汤清洗，是否不要拿姜粉止血，应该用浓姜汤擦洗伤口。对的，这里他就提问，就是我上个礼拜最主要要讲的，只要有创口就不要考虑用姜粉或姜粉泥，那一定要用浓姜汤清洗伤口创口。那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创口常常会流出血液或组织液，而这些如果你不清洗干净的话，它会结痂，然后结痂堵住伤口，然后这些组织液或血液在体内就会发臭，流到体外，你没有擦拭干净也会发臭，所以而且会影响体伤的修复。所以最适合的就是用浓姜汤来清洗伤口。那浓姜汤清洗它本身就有温敷的作用，就好像我们涂姜粉泥来回三次，那你用浓姜汤擦洗的时候，来回两三次以后，其实每一次都有温敷的效果。那温敷热源进去，就是我刚刚讲的，它就会被身体吸收，然后转化成热能，然后来推动我们组织器官正常运作，来进行体伤的修复，从而达到修复体伤，也就是那个创口的目的。好，这就是我的回答。所以这个尽量不要让这些组织液或那个血液从体内要流出来的结痂，结痂了它堵住了反而不好。那如果你清洗干净，皮肤在修复的过程中会加速，而且也比较不会有结痂那么一大块，你会很痒又想去抓，反复伤害伤口。好，那他又提出了，
那大量出血或烫伤事出紧急，如何有浓姜汤？如果没有，那也不碍事啊。这个可以用外热源，其他的外热源啊，比如说啊，我们有时候电热器就放在患处或远红外线照射啊，这些都对伤口是有帮助的。好，我就回答第一个提问到这里。提问三：牛皮癣患者已经用姜粉泥涂抹患处一段时间，每次涂抹温敷，直至干掉为止。这期间就不再瘙痒，隔几天会有些姜粉泥小结痂，拨一下就会脱落。但这样反复也有半年多，虽没有扩散，也没有改善。请问是否应该用浓姜汤多次清洗，替代姜粉泥？按推涂抹啊，这个患者哈，既然他也发现了哈，隔几天会有姜粉泥小结痂啊，拨一下就会脱落，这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常常肝血，它会流出组织以来，那流出来你涂在体表的姜粉或姜粉泥，它就会跟这些组织液连结在一起而产生结痂，那这种产生结痂轻者就会妨碍你，那几天会脱落，那脱落又反复变成这样，它严重一点有时候就会有臭味那一般它是比较属于体表可能流出的组织也不多，所以一般比较没有这些臭味的问题，但也会造成困扰，也就是这些结痂会反反复复，所以现在如果遇到烫伤或是皮肤这些有流出组织液的，不管是牛皮癣也好或是其他的一些皮肤病的病人他只要像上次露娜的孩子头部流出组织液这些都是要以浓姜汤来清洗，所以我也是建议最好改用浓姜汤来取代姜粉泥。好，这是我对这个问题的回答。提问四：我是经常出血的宫颈癌患者，在出血期间是打姜粉好呢，还是用姜水清洗？有时候我发现在出血期间用姜水清洗出血会多，人也越来越虚，在出血的时候除了大温敷之外，打姜粉可能血会停下来。好，这个患者的提问他是问在出血期间是用姜粉泥好呢，还是用清水姜水来清洗这里如果指的是窗口体表它这些流出来的管道，那当然就是以现在以姜汤我们它的姜水我们就一般统称浓姜汤好了，就以浓姜汤来清洗。那他说问题就是发现这些浓姜汤清洗然后出血会多清洗就是让它血液循环变好因为温敷嘛，我们说温敷之后它会维持组织器官正常运作，那它该流出来的血或组织液一般就会流出来，那如果多了它觉得人很虚所以他就会开始怀疑是不是除了大温敷以外我们应该要用姜粉来让血停下来他这些后面的问话又跟第一个提问一样，犯了姜粉能止血，好像姜汤造成出血不会有这样的，姜没有这些功能的还是那另外他说姜水清洗出血会多，人会越来越虚。其实组织器官正常运作，它会把体内多余的血，也就是积留在体内的血液，
这些血其实也是臭，久了也都是发臭，或组织也是一样，所以身体它会怎么样？尽它所有的把这些脏东西尽量排除出来。那排除的过程中，如果是重病患者，他本来体力就不好了，然后在流得很多的时候，确实有很多重病患者会感觉很虚，甚至脸色会苍白，但是他如果维持一直正常，等到他虚的时候，那血自然就止了，而不是要用水来止它，不是的。那所以我们在治疗重病患者的时候，包括按推患处的时候，有时候血也会喷出来啊，也会流的很多。那如果虚的人也一定会感觉到好像人体力一下子变差。这也就是我们在重病处理的时候，要处理之前要评估，也就是要叫患者开始要锻炼体力呀，要补充内外热源呐，那等热能不足改善了，我们再来进行，那如果他体力还没有恢复又很虚，一定要处理的时候，一定要这期间要先温敷，然后甚至要叫患者含姜粉泥来补充热源，一边做一边就要补充了。那这样这种体力虚的情况下就可以改善。那一般大家也不用担心的，就是说血流很多好像不能止，我看那么多没有这样。而且我还有就是问过这些患者就是他们有一些就是体力很虚的时候他就很少流出血。他体力很好的时候，他那一天处理他就流得特别多，所以血多血少有时候还是关系到他热能够不够。如果他热能不够，体力变差了，其实他也流不多，身体会自我去调节的，所以不需要我们去担心的，一定要相信自我身体。但我们操作者为了安全起见，也要评估。这个过程中有可能会流血、流组织液，那这样的过程中患者是否能承受，那这些都要跟患者讲清楚。好，我这一个问题就回答到这里。提问五：我是乳癌患者，因为视频说创口需保持干爽透气，避免用纱布或保鲜膜，所以我洗澡后，不洗会有臭味，都会赶快用电热吹风机吹干，但第二天又会有血液或组织液渗出来。若再用吹风机温敷，就很快干，可是很快又有异味。是否可以先洗澡后再用浓姜汤清洗？这个患者他说洗澡后就比较不会有臭味了，不洗就会有臭味。其实第一个要想这个臭味从哪里来，很显然嘛，就是我说的这些血液或组织液停留在体内也好，或留在体表也好，它就会有发臭，而且这些臭味都可以显示会影响我们体腔的修复。所以这一次我们在讲皮肤病的时候，有一个重点，就是对于血液或组织液，一定要让它第一个保持创口的畅通，让它流得出来，第二个流出来以后，这些周围一定创口的甚至创口本身或周围都要清洗干净。而清洗一定要用水吗？不一定，而且我认为最好还是用浓姜汤，因为一边在浓姜汤的清洗过程中，不只可以清洗到，而且还有温敷的效果，对于整个创口的修复会比较有帮助。好，那另外他就是说，
如果用吹风机吹干，啊，那可能那个结很快就会结痂了哈。那但是又很快有异味，这个就是我刚刚回答的，这些异味从哪里来？就是没有擦洗干净。如果擦洗干净，就不会有异味。然后它很快干了，又把这个创口堵住了。啊，堵住了之后，它很多流血液或组织液流不出来，它在体内你也会闻到，哦，有异味，啊，所以第一个我刚刚讲的，一定要用浓姜汤清洗干净。那我这里也特别提出来，啊，尽量不要用，早期我们也允许用吹风机，但吹风机发现，啊，这些创口很容易干，所以尽可能不要。就是用一般的电热器，所以温外热源的使用哈，我尽量就是提醒各位，不要用有风的或有湿的啊，比如泡温泉呐啊这一类的啊，这些都是湿或风的啊，你只要一停，这些都对身体好像不是特别好，所以我们还是用一般的电热器或远红外线。来照射，啊，让它慢慢的干，哦，慢慢。那在这个过程中，最重要的，我说就是要保持干净，清洗干净，啊，而不是考虑水能不能洗干净或浓姜汤能洗得干，两者都可以洗干净，但重点是浓姜汤不仅可以洗干净，而且还可以达到温敷的效果，对创口。是更有帮助的，啊，所以他说洗澡后再用浓姜汤清洗。事实上，不是因为洗澡后再用浓姜汤清洗就会更干净，事实上一开始就以浓姜汤为主。那你要洗澡，用水冲洗伤口，那当然也可以，但记得洗澡完后一定要用电热器立刻。烘干，啊，不要让湿留在创口，啊，创口一定要保持干爽透气。提问五，回答到这里。提问六：我是一名十多年的乳癌患者，没有接受西医的任何治疗，也没有吃过任何的药物。我是在2017年7月开始用原始点的方法处理至今，体力都还好，能够做健康人能做的一切家务活。但伤口不但没有修复，反而是越来越大。我每星期天早上必看张医师线上直播，我都用了原始点最新处理的方法了，正的抽痛虽有些改善，体力还好，为何伤口反而扩大？希望能够得到张医师一些细节的指点，纠正我的偏差。一，几年来伤口周围一直都很痒，没有像其他案例那样爆开和修复。就是在表面有破皮，只要任何一个位置摩擦到一点皮裂开，就会大量出血，很难止住。每次出血过后，伤口还是一样胀胀的，没有缩小现象。如果继续让鲜血大量的流出，会不会因出血过量导致生命危险？二，伤口照远红外线灯会感觉很紧绷、很胀。照久一点就会出血，只是暂时结痂干爽，一个小时后又会流出组织液凝固结痂在伤口上，底层还有脓水出不来，就会胀痛，并长出新的小肿粒往外扩。一周要2次用生姜泥加热后垫保鲜膜加暖贴包扎温敷。1、2个小时后才能清理这些脓痂，也能暂时缓解一些胀痛，否则很快伤口表面又会形成一层厚厚的脓痂，感觉痛一次伤口就会长大一点。这种用生姜泥包扎去痂的方法是否有问题？如果不用，我又该怎样解决这个伤口胀痛的问题？三，
只要停止几天没有按推，就会经常半夜不同位置的抽痛，不能入睡。这样的大伤口，怎样能够做到热能直达患处体伤的24小时温敷？2016年、2017年、2019年、2019年10月、2020年1月。2020年1月回家后，因为疫情及家事的关系，不能再出去调理，身边没有帮手，自己处理不到位，伤口反复恶化，越来越大。常常整夜抽痛，不能入睡，此时温敷会更痛。8月份开始有义工帮忙，每周按推背部原始痛点4、5次，同时患处周围搓姜泥按推2次，其他时间自己处理。姜量35克干姜，半夜伤口周围抽痛现象有减少，但是伤口变化不大。甚至还有在往外扩的现象，在有风扇、空调的环境，还是有比一般人较怕冷的现象。患处周围几乎没有痛点，只是靠近乳头位置有一个痛点，有时按到会特别的痛，痛到不能接受的程度，有时自己由轻到重的慢慢按进去就比较能够接受，但是每次按的时候，周边有结痂的位置会裂开出血，如果没有用棉花堵住出血口止血，就会大量的、速度很快的一直流，不会自动止住。2020年三月，2021年3月。哦，这个问得蛮详细的，所以我们就从他第一段开始问的，一一来回答。这是一名多年，已经10多年的乳癌患者。好，第一个，这个看到10多年的乳癌患者，我觉得哈。起码证实了一点，体力好，即便是癌患者也死不了的，这个也让我感触蛮深的，因为原始点之所以会研发，就是因为，早期我太太就是得了乳癌，她二 B，二 B 其实不严重啊，而且我太太那时候正值壮年，体力还不错，所以。当时候是相信西医，真的有办法，但开完刀半年后就，原位复发，隐处转移，然后开刀了，总共前后3次，体力大幅下降，那生命也就，差不多在两三年内就往生了。那这个患者，这样来看。他没有走西医的路，所以他也不知不觉的就这样过了10年了，10多年了。所以我一再讲，癌绝对不能去割，不能化疗，就是道理就是在指这个。你一旦破坏了，然后化疗让人整个热能严重消耗，到最后即便癌细胞没有了，又如何呢？整个体力下降，可能你都也活不了，也就是我说的，到最后都玉石俱焚啊，这不是最聪明的方法。好，那我们回归这一个患者的问题，他也没有用任何药物，然后2017年他开始用原始点处理，那现在体力还好啦，也能够做家事，但他现在担心的就是。伤口没有修复，而越来越大。好，我们继续看下一页。他希望我能够看他到底有什么问题。我们继续看下一页。好，那第一个问题就是伤口周围一直都很痒，它不像我们看到的这些案例。
哦，那他说只要摩擦到哦一点点，皮就会裂开，而流出大量的血而止不住然后伤口流完后还是胀胀的也没有变小的因为我书上有写大量出血后很多异常形态，有时候它就会进行修复而慢慢缩小，但是它没有。那如果继续，他就担心了，继续流出大量鲜血，会不会导致生命危险？这也可能是很多人的疑惑了哈。第一个，他轻轻碰触就会流出血，表示他这里面就是我说的，他这个身体正在试图着找寻一个。就是破裂处或是窗口，也就是一个管道，让它流出来，不要停留在体内。停留在体内肯定是好不了的。那流出来，这里因为它这里是早期的，我们一般比较不重视擦拭或清洗。早期是这样，我书本上也是这样写。但经过这一次，我觉得最大的原始点突破就是。现在已经了解，这些流出来的一定要清洗干净。那大家在说要不要止血呀？要不然流了那么多血，人体力会不会越来越弱？我告诉大家，到目前为止，没有因为大量流血而有生命危险，我还没有看过。当然，我有看过的就是目前看到的案例，就是有人大量流血之后，脸色变苍白。那我说的，身体会自我去调理。那重点在哪里呢？它在流的过程中，因为你事先就要评估，你之前就有这样的经验，所以你一定要平常就要，含姜粉泥，然后还要温敷还要运动，来加强体力这个是对患者非常重要，那就不要再担心这些了。也就是你一定要先相信自己身体，它本来就有自愈力，它不会让你流到这么危急的。那你平常又有在补充热源，所以它不会的。它是寻求它正常，因为它本来体内就有那么多应该流出来的血，而淤积在。这个患处，或是组织淤积在这里，才会产生的。如果它没有，你那个血流一点点，它就止了。那如果有，它就一定身体会利用这个窗口，让它尽量来流出来，不会有生命危险的。好，我们再来看它下一页。那他说用远红外线照射会。紧绷很胀啊，照久一点还会出血。这个在其实我们在实际做这些外热源在照射的时候，确实我们会流出组织液，就好像我们在按推的时候会流出组织液一样。但你按推患处会流出来，跟照射患处流出来意思是相同的。它对于紧绷。还有胀的、震的不适感，它是解决不了。有这个紧绷还有胀的不适感，应该要按推原始痛点，也就是这些震的不适感多属他处体伤所致。所以我们说，在处理这些病的时候，你按推一定要先按推怎么样？大开关，所以它。一边照的过程中，我们上次有讲，在照的过程中，然后等皮肤温热了，然后你要处理创口这些或胀痛的，你一定要先按推大开关，按推完，那对于不能解决的症或状，你再来按推患处，这样就可以了，再从患处找出痛点，那按推完。
它有时候会流出血液或组织液，那流出来我们就要赶紧，甚至连照射都会流嘛，就要赶紧用浓姜汤来让它伤口清洗干净。好，那这里就有讲，它光照，然后它可能流出的这些血液或是组织液没有清洗干净，所以很快就结痂，他也觉得很干爽，但一个小时后，又会流出血液，组织液凝固在伤口，底层还有脓水，就会胀痛，不是因为脓水流不出来而产生胀痛的，不是这样的，这些胀痛多属他处体伤，以我的经验，还是大开关没有解决了，所以我们为什么说按推？大开关对他处或患处体伤的症状有没有帮助？绝对有。只是说，状患处体伤的症或状，它没有办法立即改善，所以我们是因为它没有立即改善，所以强调一定要再加强患处处理，而不是说大开关对患处是没有作用。不能这样讲，因为它涵盖的范围那么宽广，怎么会对患处没有作用呢？所以这里还是一句话，它流不出来，会反正感觉胀痛，一定又是大开关的问题，就先把大开关按推开来。然后他说，这些组织液很快凝结在伤口上，结痂在伤口上，这个现在我们。以我们现在的教学来看，这个是不对的。这些流不出来，底层流不出来的脓血，或是外表结痂的这些组织液或血液，它会阻碍我们体伤的修复，甚至还会发臭，所以一定要赶紧把它清洗干净，然后让这些创口保持畅通，也就是第一个要干爽之外，还要怎么样透气。这个透气也蛮重要的，然后他说还会长出新的小肿粒往外扩，那这个就是我说的，没有用浓姜汤把伤口清洗干净的道理，才会这样，然后又很快的用电热器把它照射，然后这些组织液，或血液就会结痂在伤口，造成这个。病症的反反复复，甚至还一直往外扩的原因。好，第二点我就回答到这里。我们看下一页。那这里提到的一周要用两次用生姜泥加热然后保鲜膜加软贴用保鲜膜包扎再用软贴，然后一两个小时才能。清洗这些脓痂，那现在我们来看这样的处理方法是不好的啦，因为现在这些组织液都要立刻清洗干净，怎么会留到第二次再来用这样的处理？而且现在也有创口，也不能再用生姜泥或保鲜膜包扎，这些都不适合了，我们已经讲过了，现在只要有创口。姜粉、姜粉泥、姜汤只能选用浓姜汤，而姜粉或姜粉泥都在创口上不能使用。好，那胀痛的问题还是我说的哈，就是他处体伤没有解决，跟这些患处应该没有直接关系的。好，我们再看下一页。这个就是说，他只要停止没有按推，就会抽痛到不能入睡，这个应该是他处体伤引起的，跟伤口的患处无关啦。他说，怎么样来达到24小时温敷？我们前面也有讲过哈，像他常常碰一下就会流出血液或组织液，那就是一天要多次的。就是温敷，也就是用电热器来照射，然后一边要按推，
原始痛点，还有患处痛点，然后流出血液或组织液一定要立刻用浓姜汤清洗干净，然后这样一天来回几次之后，然后在睡觉前如果用电热器或远红外线放在患处直接照射，那整夜就可以进行温敷了。这样应该就够了。我们看下一页。这些图片可以从这些，因为它是从2016、2017一路累积。事实上，原始点它真正在发展要按推患处开始是从2018年以后，然后更强调直达体腔位置浆的应用。好，我们继续看下来。那这些按推还有要不要清洗的问题，也是经过这样到应该是最近才解决，那之前有人用清水清洗，我们都担心，我们说可以清洗，但要立刻怎么样？用电热吹风机，早期是这样讲，立刻把它吹干，也就是不要有湿。早期也有这样概念，但没有强调。这些组织液或血液保持干净，把它清洗干净非常重要。这是一个我认为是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关键点，这个会影响到后来的修复。那干爽透气，这个在我们2020年已经都有讲了，那患者应该也有做，这个患者应该是组织液跟血液没有清洗干净，然后又用旧的方法去包扎，也没有保持透气，这个就会让这些反复。好，然后他还有一点，他也是在问，他说，但是他只有我们看了这么大片，他后面有讲，好，我们开始来看文字，他又有一些问题。痛到不能入睡，那就是原始痛点，应该没有解决掉。好，我们继续看下面。那义工也有帮他按，然后他一直强调他的伤口变化不大，就是我说的那个，如果没有清洗干净，然后让里面的血液或组织液流得干净，那是不行的。但我相信志工跟他本身都，你看第一个他已经问出来，他说血液如果流很多会不会有生命危险？你看都会怕，那会怕的话都在消耗热能，表示志工没有跟他讲清楚，然后他本身也有一点怀疑。事实上这是双方面的，如果志工如果很笃定的，这些没有问题，血液本来就会流的。要跟他讲清楚，那让患者心里能够安心一点。那至于他说在空调或风扇，他还是会有怕冷，那表示他还是会怕冷。我们就说嘛，只要有异常疲惫啊或怕冷这种感觉，那应该还是属于重病患者啦。好，那我们继续看下一页。他有说这个乳头周围在患处有一个痛点，好像其他就没有。以我的经验这个是不大可能。为什么？它这么大片怎么可能只有一个痛点呢？这里周围一定还有患处，还可以找到痛点所以这里我担心，而且他那个疼痛胀啊，都反反复复，包括大开关好像也没有解决，所以我在怀疑操作者的手法有问题，也就是他的大开关没有真正把它解决，所以才会让他反复，然后心里没有踏实感，然后患处又只找到乳头的一个痛点，这个不可思议啊！这么大片，我到目前为止。
我做了一些乳癌患者，好像早如果说做到后来没有痛点，我相信，但如果这么大片还没有好，而且还在扩散中，然后怎么只有一个痛点？这个应该是有问题的。好，所以我会从这一段文字开始来看出操作者本身的观念不是很坚定的，不能让患者安心，然后他还担心血流多会不会有生命危险，这些胡思乱想的想法就出来了，然后这些胀痛也没有帮他解决，患处痛点也只有一个痛点，所以我就会怀疑，那操作者是不是本身观念还有手法上也出了一些问题？然后他后面有讲哦，如果没有用棉花堵住血口止血，就会大量速度一直在流，不会自动止住的。我们早期都有看过哈，很多血液是喷出来，甚至流了哦一大碗，这个我们也看过，一定会止的。然后用棉花去堵住它，情况会变得更糟啊。它这些本来应该排除出来的废水，在我看啊，废血啊或废水，我们就把它当做好像啊那个水沟。那这个污水，你看它流得很多，你就怕了，就把它堵住了，它还是堵在里面呐。那对伤口还是会怎么样？你堵住了，它伤口不但不会好，而且还会越来越大。这就我认为就是应该最重要的观念出了问题，所以我才说，刚刚才说，这个是犯了一个很大的作用，那表示操作者本身还有患者本身两者，我认为都有值得检讨的地方，也就是操作的人他对原始点的概念是不清楚，要不然遇到这样，如果他也跟操作者讲，然后操作者又任由他这样去堵住，或是怕流血多，那这个是不对的。好，我们再来看下一页。所以它里面还是有一些血液或组织液没有流干净的，那这个一定要让它流出来啊，不会有事的。所以患者不能再用这样的思维自己吓自己。我说常常讲。癌常常是自我害怕吓死的多。事实上，它流出来的过程是一个很正常的恶化现象。我们上一次也有提了所以流出多反而应该高兴啊，怎么会开始往负面的想法呢？2021年5月23日，张医师线上教学提问及答疑。提问二：脚趾被机器完全压断了，已经西医那里缝合。西医说拆线后要打石膏固定骨折。请问拆线后不打石膏，每天用浓姜汤清洗伤口，外热源温敷，这样处理可以吗？因为打了石膏，伤口就不能每天浓姜汤清洗，怕影响恢复速度，所以请教不打石膏是否合适？好，这个问题哈，其实打石膏的目的在哪里？先厘清，其实打石膏它就是一个固定，不要让你哈这些断裂的地方，因为那时候那个部位还是蛮脆弱的，必须要把它特别保护起来，所以要用石膏来固定。但就如同问问题的人所提出来的，石膏确实是寒，然后整个包扎。又没有办法让热源进去，会让病情延长。所以在利弊得失的考量下，如果可以的话，好像中医他们对于骨折或是这一类的疾病，它要固定的话，以前是用木板薄木板把它固定那如果以现在我看，是不是外面也有医疗器材？可以配合脚的一些器材，让它来固定，只要能固定，然后不要去就是使用它，
啊，让他有一段时间能够恢复，尽量不要去碰触，那这样就可以达到了。那这样，因为固定器材它可以拆卸，那你可以随时涂姜粉、姜或姜粉泥，那这样对恢复会确实会比较快一点。好，我就回答到这里。2021年6月13日，张医师线上教学提问及答疑。提问一：患者林女士60岁，开水烫伤左大腿，当时用姜粉、纱布包扎，不透气，伤口化脓，6天后脓水不断，没体力，伤口处疼得厉害，家人看了都非常紧张，要送她去医院，患者坚持不去。家人帮他用双氧水清洗，并抹上了烫伤药膏。实在是坚持不住了，联系了原始点志工。按照张医师线上讲课的最新调理方法操作，浓姜汤清洗烫伤处组织液和烫伤药膏粘在伤口处的积液，电吹风机吹干，反复多次。用喷鼻罐装秘鲁有机姜粉。微波炉加热，喷薄薄一层，按推臀部大开关，再用姜油按推患处周围痛点，其余时间都是睡热垫。伤口处一直用远红外线照着，并熬煮25克红参汤，20分钟喝一口。第二天继续按照第一天的方法操作，到第三天基本没有组织液流出。有的地方开始结痂，并涂抹姜乳，表面结痂红红的一层。第二天继续上门指导调理，继续清洗伤口结痂下面的组织液，按推臀部大开关和患处仍然有很多很痛点，痛点处局部加强热敷，臀部姜贴，患处周围姜油，远红外线。持续照，并睡热垫。第三天开始结痂，让浓姜汤清洗很少的组织液，有体力，疼痛减轻，并开始少量运动。第四天开始就没有清洗，就涂上姜乳，按照原始点七宝认真落实。第五天，第六天。想请教张医师，一，烫伤如果组织液已经流出，清洗干净，开始结痂，是否在结痂处继续浓姜汤清洗，还是温敷让其自行修复？二，结痂处是否仍需要每天用浓姜汤清洗？结痂和没有结痂处是否需要喷洒姜粉？是否可以用姜乳？涂抹结痂处。这个问题哈，我想请旧金山 Luna 来回答，因为这个主治医哈，他在处理他的孙子，还有他本身也有一些体悟那我也是因为从他那里了解，这个主治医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啊。那我就不多说，我们请 Luna 来回答这个问题吧。哎，谢谢张医师。如果没有答复完整的，再请张医师补充。哎，刚刚提到这个用浓姜汤清洗，其实不管是烫伤还是其他任何的伤口，组织液也好，血液也好，或者就像您之前说的涂抹的药膏。这些东西都要清洗掉，那么清洗掉不是一天两天或者三天就好了，它会一直有，只要它有结痂，这个结痂的不干净的东西，都要把它清除掉。那么像这种情况呢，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我把那个图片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好，这个就是，其实因为做了很多
乳癌的患者，也有他们的主治医，当时都说，其实就看了他们有很多的结痂。那到了自己的孙子在做的时候，做了3个多月，哦，做了先是前面1个月进展。到了第2个月，他开始结痂，以为他好了，但是其实呢，他都会抓破，抓破以后流血水，又流脓，最后又结痂，就这样反复很多次，所以才体悟到原痂的东西是不好的东西，那么才开始尝试用浓姜汤去清洗。清洗之后，就像另外旁边的这一张。每天清洗，有时候一天清洗2次到3次，而且每次清洗完都会发现还有组织液流出来。如果不立即擦拭，第二天还是可以看到它有结痂，还有一些白白的块状。所以可见得，像刚刚您说的，说只有3天4天没有组织液了，结果你就不再擦洗。可是你看，第5天、第6天，那个结痂又出来了。那这个结痂会障碍里面的组织液或者血水、脓水跑出来。那么，因为最近我自己也做了一个试验，也是这么巧，就是我自己的手有一块，不管是它是湿疹还是什么牛皮癣，我是经常就是。只要身体比较，不注意，然后它就换，开始就会很痒，很痒，然后会起一粒一粒的疙瘩，那一粒一粒会密密麻麻的。当密密麻麻的时候，我忘了照。那这张是我就想尝试的，想想看，这一粒一粒的，我过去呢，因为它没有破皮，也没有流血，那只是颗粒状，很痒，偶尔抓破，然后我就是涂姜泥。那这一次，因为有了这样的新方法，刚好自己也有出现这个症状，结果就在上面试。那么我是怎么试呢？我也是用浓姜水在上面，然后我非常用力的在洗的时候，把那些凸出来的把它弄破了，因为不弄破它非常的痒，所以我就弄破，那其实是非常非常的疼痛。可是我知道，这在里面的这些组织液如果不流出，以过去的例子，我都要3个礼拜、4个礼拜，它才会逐渐修复好转。所以这一次呢，我就跟陈经理讲说，我都没有这样自己试过浓姜汤，所以我就想试一下。他说好啊，你试啊。那个时候他过来帮我拍照的时候。我已经把它挤压血水都挤出来了，非常的疼痛。然后到第二章，这是旁边这一章呢，是已经到第二天了，然后可以看得到它比较平，可是还有组织液在流出来。那么我这样反复的做，我每天早上起来，当我压挤的时候，它都还会有一些微的组织液。我看了一下，大概是第7天。到了第7天的时候，开始没有组织液。各位看这一张，看已经是平了，完全是平了，皮肤也变色了，也皱皱的，但是没有痂，没有结那些脏东西，是比较平了。然后到了右边最后的这一张，这个是在第8天。所以原来它的修复过程，这些脏的东西是一定要排掉的。当然，排的过程其实我自己也感受到，即便这么一小块，都非常的疼痛。但是比起过去，我要1个月才修复好，跟这样子1个礼拜，所以我觉得这个方法也跟大家做分享。那之前因为自己家里的小孙子呢，从他的这个痛苦的经验里面，尤其像我之前有分享他的手臂，好，刚好也跟大家分享，当时他的手臂，你看哦，已经快好了，他还会有结成一层皮，
然后这个皮看起来你就觉得已经会好了，但是当我用浓姜汤再清洗的时候，它那个有点缝的那个地方，它又渗出来血水，尤其在用远红外线灯在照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它亮亮的血水一直流出来。所以一天里面，我有时候擦拭很多次，有时候就睡觉了，看它没事，它还会跑出来。那么以前呢，我们会不理它，那么其实它第二天它就结痂了。那个组织液原来是这么快就凝固了，就像胶水一样透明状。那所以一直有清洗的话，就像这边另外右边这一张，真正的清洗得很干净，原来它是可以不结痂，而且皮肤是非常的光滑的。好，就像刚刚让各位看的，这张一样，在右边这一张，它是很光滑，但是这里唯一的啊，当时我照的时候，当然今天忘了拍哈，其实它跟旁边颜色是不是有差异？有一点差异，因为用姜水涂抹有差异，这个颜色，但是过一段时间，像现在我就已经完全好了。那为什么我要讲这个颜色差异呢？因为刚好山西今天也有一个提问啊，我们虽然没有在线上写出来，那老师我也顺便答复一下，因为他呢说搓姜泥的时候呢红肿，那两个手都红肿，结果他就不敢再继续搓，所以我就是要给各位看。红肿是正常的现象，你看他这个小手这么肿，你看我们刚才搓的都有变色，所以呢，这是正常的修复现象。那刚才您提问的地方呢，有特别看到您说用电热吹风机吹干，其实如果我看你也有用远红外线，如果能够尽量用电热器远红外线。它是比较不容易结痂的，用吹风机是比较容易结痂。再来就是我看到你说，你们用喷鼻罐装姜粉，然后用微波炉又加热，又在上面喷薄薄的一层。其实不用的，我们之所以用姜水清洗干净，就是让它干净，什么东西都不要有，这些粉末状也不要阻挡。它的毛细孔来抑制它这个血液或者是组织液的流出，所以是不需要去涂抹姜粉的。再来就是说，您也问要不要用姜油来涂抹，因为老师也说过，油都是属寒的，所以姜油虽然有姜，但是油它也是寒的。那其实我们只要有用远红外线的灯这样子照就可以了，不需要去用姜油涂抹。再来就是刚才我有在看到您清洗，你们只是用棉花，然后还拿一个夹子，然后这样轻轻的涂。其实各位，你知道我清洗的时候，我是用水好像冲的一样哦，比如说。曾经你用姜水这样帮我倒，然后我的手就在那边把它一直用力搓，让它破着流出来。那是用很多的水量。那像小朋友的手跟身体，我是用整个的姜水很多，几乎用泡的把它水洗得很干净，是用这样的方法给大家参考。所以你说第三天基本没有组织液流出，不会的，它一定还有。因为你看它还结痂这么大块，就表示它还有流出，啊，这个就是可以持续的再把这些，看起来像表面结痂红红的一层，这些都要陆续的每天都要再用浓姜汤清洗。另外呢，你们说要不要涂抹姜乳在结痂处？我不知道你们说的姜乳是什么。不过就像乳液一样，那这些东西就跟刚刚的姜油一样，它都有可能堵塞你的毛细孔，那会阻碍组织液的流出，也许
你们第五六天的那种结痂，也有可能是因为你们涂了这些东西，所以它组织液就没有流出来。好，这是我的经验，好，跟你们分享，谢谢。刚刚 Luna 已经回答得很清楚了，我也没有什么好补充。好，这个问题就这样。水痘案例分享。我现在分享的是前些时候官网公告的一个水痘案例，是我自己做的案例。当时做这个案例的时候，还没有最新的方法出来。我大概叙述一下，在给我家大宝及二娃治疗水痘的过程，我是制作姜粉泥涂抹，按推头颈部及患处原始痛点，并用电吹风反复处理了几次。当时处理完已经好很多了。我运用原始点的所有内外热源，即按推全身、他处与患处。从12月2号下午开始给我家大宝处理。12月3号上午是水痘最高峰爆发期，水泡全部发出来，所有的症状如痒、发烧、口臭、无力、脸部微肿、没食欲等。在我确定我自己也传染了水痘后，因为已经有了给两娃处理好的经验，我自己就更加的井然有序了，准备好电热红豆袋，做好长时间温敷的准备，准备好30克的干姜，加10克红参一起煮。因为水痘破后有液体出来，所以用的是干姜粉直接搓。在万事俱备后，就准备好迎接痛苦的到来。所有的按推及热源的辅助，就是为了让水痘早些长完、破水，最后结痂。当时我是用姜粉直接搓，可是问题来了，身上的痘印恢复的倒是还好，但脚的几处比较严重的痘印，半年多过去了，依旧存在。半年前，现在疤印依旧存在。浓姜汤清洗伤口，把组织液或血液处理干净，不要让伤口再结痂的处理方式是正确的。以前的经验都是用姜粉或姜粉泥涂抹或搓揉，没有清洗干净就一定会有结痂，有痂就容易留下淤印或疤痕。张医师理论不断的在更新，在应用实作方面更是集结全球经验，不断的突破并完善。老师只要有新的方法，就立即无私的分享给全人类。像我这种类风湿，在2014年的时候，只凭着红豆袋和运动克服下来。如果是现在让我用新方法来调理，应该半年就可以改善。那他最后分享的那个水痘的也是印证了我们最后也就是 Luna 最后提出就是这些流出的血液也好或组织液也好，一定要清洗干净，要不然那个组织液很黏一旦结痂了就会很痒，甚至它还会脱落再一次再流出血。组织液来，这样反复会拖了蛮长，甚至就像这位志工他分享的，会留下疤痕。那我这个我也有感受，因为我自己就是爬山跌倒的时候，膝盖就是这样，流了很多血，然后也结痂，但是很奇怪，就是结痂后，它会反复脱落。然后里面感觉都好像还有软软的组织液没有流出来，这样反复了经过一个多月，即便好了也会留下一些疤痕。那如果以现在这个方法懂得不要再用姜粉当时我也是撒姜粉那知道这个只要有创口就一定。只能用姜汤清洗，这个虽然是一个小细节，
但却是非常重要的关键点。那他也把这个分享出来，更印证了最近原始点在这一方面的细微处的突破与完善。那他在讲述这个2014年的种种病痛，距离现在原始点又经过了六七年，这六七年对原始点的发展确实是缓慢的，尤其到了2018年以后又有了更大的突破。在突破上就是2017年末到2018年这个年初就是急救的方面有了更大的突破，所以以前的一些图表也就废弃，那重新书写。那到了2018年以后，进一步的就是知道患处尤其有硬结肿块肿瘤这一方面一定要找痛点来按，周围的患处痛点如果按了，那流出的血液组织液是正常的，当时我就是质疑这样。那到了前不久才又进一步突破，就是 Luna 的事，就那组织液的散漏也是非常关键的那再来内热源的应用比如灌肠喷鼻洗眼，这样让我们的热源内外都能够充分应用，对于危急重病患者就有了更大的保障。所以原始点它是一步一步走来的，它是一步一步完善的，跟我们医学不大一样。我们原来的医学都是很多理论，还有很多资料，甚至有一些理论都是先入为主，跟实际上原始点现在在做完全是不一致的。那读了很多是不能符合临床的，甚至做不出来的理论，对大家是一个负担。所以原始点它就是做得出来才讲，